你们真敢花1-2块买风味丸吃，都不知是用什么高科技弄出来的。你们去看看我这个，纯手工制作，选用的都是深海大青鳗和农家散养土猪肉，通过师傅一锤锤的敲打制成鱼米，再包裹土猪肉。你再看看它啥价格，买3包送2包，到手整整5大包。做法也很简单，不需解冻，开水下锅煮8分钟，一碗热气腾腾的鱼丸就做好了。吃起来又香又弹又软，还有浓浓的鱼肉香，真的特别好吃。怪不得人家卖那么好，确实好吃。就凭是用它追个剧。